第议长郭信良甲副议长李文俊的陪同，日本名古屋市议会议长岩本重和访问团，一行入议会大厅，受到议会同仁甲员工热烈的欢迎。议长郭信良表示，自从国门开放以后，名古屋市议会访问团是第一个造访台南市议会的日本地方议会，让人感受到名古屋市议会对咱市的情谊。议长认为，名古屋市唔但人口多，经济繁荣，旅游业嘛真受欢迎。希望未来会用对议会之间的互相访问，甲签订友好交流协定开始。这会为两市的观光来加油。我们可以从议会这边的相互的互动来开始，再让两个的城市的市民多加来往，增加彼此的认识，和整个的活络的观光旅游带动的经济的繁荣。这届来访的除了名古屋市议长岩本重和，另外还有名古屋市议会日台议员联盟的会长藤田和秀议员。同时，佮身兼全国日台友好议员协会会长，暂兼协助促成名古屋市佮台中市签署观光友好城市交流协定。议长希望借助藤田的会长影响力，会用让台日友好关系更加密切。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。